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听 Mr. Big 焦点人物、焦点话题网络广播，我是节目主持人郭志珍。好，各位听众朋友们，您睡觉的时候会打呼吗？相信许多人都会有打呼的经验，甚至已经成为一种经常打呼的现象。好，如果您真的会在睡觉时候经常性的打呼的话，那么您可就得特别当心了。为什么呢？因为千万不要轻忽了这种睡眠打呼的状况，因为这种睡眠打呼的情形其实是一种病症，称之为睡眠呼吸中止症。情况如果严重的话，很有可能会因此而丧命的啊！好，根据台湾的睡眠医学会的调查统计，国内差不多有超过60%以上的男性睡觉的时候呢会打呼，女性也有40%以上哦。而这其中约有近80万人罹患了这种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但是却仅仅只有约1%的人自己知道自己每天晚上这种严重打呼是罹患了这样子的呼吸中止症而去接受治疗，而且这种情况不是仅限于成年人，根据国际医学研究，全球约有12至15% 的儿童也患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好吧，为了我们自己的健康与生命的安全，从现在开始要了解这个问题，不要再轻忽打呼这个症状了。好，在今天节目中，我们邀请到的是康健杂志的资深记者谢家军小姐来到我们节目中来跟我们聊聊这个我们看似再平常不过的打呼为什么会要人命，以及为什么会有这种睡觉会打呼的情况呢？你好，家军。主持人你好，我是家军。好，家军，我先承认我是属于睡觉会打呼的人。是，没关系，很多人都会。好，但是我并不是经常性的啊。我每天晚上睡觉的时候，如果会打呼啊，如果在睡觉的时候会打呼，如果我就是白天劳动比较劳累的时候，或比较疲倦的时候，或者是当天晚上我有应酬喝酒的时候，晚上便会打呼。当然，这个不是我自己知道了，当然是我枕边人告诉我的，经过他长时间的帮我观察跟推论告诉我的。好，我们就要请教家军啊，为什么会打呼啊？这成因是什么？但是我也不知道，好像不是每一个人都会打呼哈。是，因为其实打呼它主要就是我们的上呼吸道它比较狭窄，那我们的气流比较不顺的话，它就会造成我们上呼吸道的一些软组织它会震动，然后发出声音这样子。但是又为什么有些人会打呼，有些人不会？这是因为先天性结构呢，还是后天造成的呢？其实先天跟后天都有可能的。比如说先天是你的鼻中隔比较弯曲啊，你的下鼻甲肥厚，你可能是因为你长期鼻过敏控制不好导致你有肥厚性的鼻炎，然后或是你长鼻息肉啊，悬雍垂比较长啊，甚至说舌根肥厚。然后还有像是你先天你可能下巴比较后缩、比较小、比较尖的人，你因为你下汗的空间不够，它也有可能去压迫你的呼吸道。那如果后天的话，比如说你可能有肥胖，你的呼吸道这边脂肪堆积的比较多，导致你的呼吸道变得狭窄，这些都有可能。甚至说我们女性停经之后啊，你因为少了荷尔蒙的保护，因为以男性来说的话，男性的脂肪就是比较容易可能囤积在脖子这个部位。那女性因为你少了停经后少了女性荷尔蒙的帮忙，你的脂肪可能也会就是像男性一样，就是容易堆积到呼吸道，所以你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也会就是跟着发生嘛。对，然后还有像是年纪大啊，你的肌肉松弛啊，然后你可能代谢变慢也会变胖啊，这些都可能增加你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机会。OK， 好，所以怎么样讲，肥胖就是不好啊。对，肥胖真的是万病之源啊。所以先天性的，有些人是在这个先天性的造成的。好，了解了。那因此这东西，你刚刚提到说有一些严重的打呼打得很严重的，真的会造成所谓的呼吸中止死亡吗？对，我们先请教家军哦。打呼这种东西，我们就认为好像很平常，但是怎么去判别说我的打呼是严重到
会可能导致死亡，还是说我的打呼还好，应该是不会有事？有没有这样的区别呢？应该是说很多人会打呼，但是他可能没有到睡眠呼吸中止，就是说你可能呼吸不过来会缺氧这样的状态。对，因为有些人可能平常就是打呼，他可能还不到睡眠呼吸中止症，但是他已经介于就是上呼吸道阻力症候群，就是他的呼吸阻力已经开始提高了，他没有办法彻底的睡觉的时候没有办法肌肉彻底放松呼吸，他会开始有一些肩颈啊腰背酸痛的问题。但是如果说你更严重到你可能在睡觉的时候你打呼会中间出现呼吸中止10秒以上，这样你可能就有睡眠呼吸中止症。但是在医学的判断上呢，他还会看你说你1个小时这样子呼吸中止的次数大概有几次。如果你是5次以下的话，那还可能是一般人正常可以接受的范围。但是你如果已经到了5次以上的话，你就已经是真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了。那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又有分成轻中重度，就是用你1小时呼吸中止的次数可能是5到15次的话就是轻度，那15到30次是中度，那30次以上就是重度了。那我们刚刚提到说到底哪些人他会有可能有直接睡可能就真的猝死的风险。其实这个应该都是比较真的是到很重度的患者，因为他可能在睡觉的时候他呼吸中止过久，然后他的大脑就是你要唤醒身体呼吸的那个敏感度已经变低了，他来不及唤醒身体说赶快要醒来呼吸了。对，或者是说你呼吸太久了，然后你呼吸的力道不足以，就是你即使你已经醒来了，身体唤醒你要去呼吸，但是你呼吸的那个力道来不及突破他没办法突破阻塞的那个呼吸道，你一口气就喘不过来。对，这个是真的可能在睡眠中猝死的情况。但是呼吸中止症它也会提高你未来可能就是高血压、中风这些发生的机会，所以有一些研究就说，如果你是重度呼吸中止症没有治疗的话，你未来导致中风致死的机会会比一般人高出3到4倍。原来这个呼吸中止症也会引发其他身体的疾病，是不是？对，非常的多，非常的多啊。对，比如说我们说刚刚讲的高血压、中风啊，然后甚至心脏病啊，还有一些忧郁症、躁郁症、失智症、胃食道逆流啊，然后甚至糖尿病啊，还有性功能障碍，这些可能都那也太多了一点吧。对，其实现在很多疾病，因为现在就是对呼吸中止症打呼这件事情的研究越来越多，大家就医学界开始重新去探讨说一些疾病它的一些机转是不是有部分其实是来自于你打呼这件事情。嘉君，我再确认一下，您刚刚说呼吸中止症会引发全身的各种疾病，是因为呼吸中止症长期没有治疗关系而造成，还是说它本身就有而因此而会加重或者是诱发这些东西这些疾病，是真的会是它因为呼吸中止症而造成这样的疾病吗？对，就是您刚刚讲说会不会它本身就有疾病，然后再加上呼吸中止症，这个方面也有可能，比如说呼吸中止症它有可能使你肝功能下降，但它也有可能是因为这样的患者，因为呼吸中止症的人他可能就是肥胖是他的原因，那他如果本来就肥胖，他可能脂肪肝的机会就会增加，然后如果又加上你又呼吸中止症，导致你可能呼吸中止缺氧它会产生一些发炎的物质，这些也会去攻击你的肝脏，所以你先天的原因再加上你又呼吸中止，然后2个加成的作用就会再加强你肝功能下降的问题。对，好，看样子真的是不容轻忽好，那如果这样的话，我们就真的要来彻底的非常慎重的了解自己的这个打呼是不是已经变成是一种可能会危及生命或引发各种疾病的造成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状况了。像这样子，其实这样讲好了，我们自己睡着了其实是不知道的，对不对像我刚说我有，是因为我的枕边人受不了我打呼告诉我的。对好，那一般人我们如果该如何确认自己是否罹患了睡眠呼吸中止症，以及它情况的严重程度是怎么样呢？我们该怎么样去确认呢？应该说你要真正确认的话，是要去到可能睡眠医学中心去医院睡1晚进行睡眠检测。对，然后会直接看你可能睡眠期间你的血氧浓度是不是下降了很多啊，然后你呼吸中止的次数啊，甚至看你一些可能眼波的一些周期的变化，去判定你有没有睡眠呼吸中止，这个是医学的方式。但是
平常我们也可以透过，因为你睡觉你不知道，但是你可以观察你一些白天其他的情况，比如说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他可能白天是容易感到头晕头痛的，然后你睡起来你还是觉得很累，然后你会可能容易口干口臭啊，经常肩颈酸痛，甚至你的脾气特别暴躁，不容易控制，那也有一些反应比较慢啊，记忆力比较减退，注意力无法集中的问题。对，然后那在晚上的话，除了你可能不知道你自己有打呼，但是你可以观察看看你是不是半夜特别容易频尿，然后你会有胃食道逆流、被胃酸呛醒的感觉，甚至你可能很容易做梦，很多梦，然后有那种被鬼压床，就是觉得你好像已经脑袋醒来，但是身体却动不了的感觉。对，这些都有可能跟你睡眠呼吸中止症是有关系的。OK， 所以透过去医院睡一晚去做睡眠的检测，对，就可以知道了。对。好，那我请教家君，那这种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症啊、打呼啊、严重的打呼，这样子的病症能否根治啊？要根治的话，其实睡眠呼吸中止症有一点难根治，除非你非常了解你可能是结构性的问题，就比如说我们刚刚讲的，你可能真的是鼻腔的问题或是下巴的问题，你可以去动手术。但是以睡眠呼吸中止症这个疾病来说的话，通常会建议，尤其是越重度的患者，你要尽量就是用氧压呼吸器这种非手术的治疗。氧压呼吸器是什么？对，氧压呼吸器它并不是说像我们呼吸器一样，就是打氧气进去，它是因为你的呼吸道已经阻塞了，它是透过加压从把压力从你的鼻腔通到呼吸道，让你整个呼吸道可以畅通，然后你的自然空气就能进到你的体内，所以它是一种施压，就是给你压力的过程。OK。对，然后氧压呼吸器它是不管你轻度、中度或重度的患者使用下来都是非常有效的治疗方式。那我们刚刚提到说，就是不太建议说全部都透过手术，是因为尤其重度长期的呼吸中止症患者来说，他因为长期睡眠都会缺氧，所以他的可能心脏负担会比较大，所以他如果动手术的话，他可能预后没有这么好，然后手术的风险也会比较高，所以通常会建议说先接受呼吸器的治疗，然后可能状况好一点了，或是你真的非常确定你真的是完全结构性的问题，动手术可能效果才会好一点。OK， 了解。所以但是不管怎么样，还是要透过专业医生的评估，然后给你一个比较适合自己的治疗的方式了哈。好，那我们实际上在坊间，实际上我们也常常会看到有所谓的止鼾枕啊，有好像各种的辅具是专门针对所谓的打呼的人所设计的。那这些东西什么牙套啊、枕头啊，有没有效啊？您刚刚讲的那个止鼾枕啊，其实的确市面上现在非常多。那它现在止鼾枕大概它的设计主要有2种，一种是说避免你在睡觉的时候头部过度的往后仰，你可能会嘴巴张开，那你舌头就往后掉，就会塞到你的呼吸道。它是尽量避免你头部过度后仰。那另外一种的话就是尽量可以让你睡觉的人可以尽量采用侧躺，因为你仰躺的话也是我们刚刚讲的，你就是舌头也会容易往后滑到后方去阻塞你的喉咙，所以它会诱使你尽量侧睡。对，但是其实有一些专家医生他们会觉得说其实是很难透过说睡觉，然后你调整你的结构啊，你的睡姿就可以让你的那个空间改变。他们是对于这方面是抱持比较迟疑的态度。那也有些专家是说，他可能对你单纯还是打呼的状态是有帮助的，但是如果你已经严重到有睡眠呼吸中止的话，那个效果可能就没有这么好。对，然后其他还有像是说止鼾贴片啊，止鼾手表，因为现在有一些那种手表会搭配 APP，然后它可能侦测到说，你好像就是就是有打呼的情况啊，它就会轻轻的去震动你，然后让你改变睡姿。但是医生说，其实这样他只是把你唤醒了，他去剥夺了睡眠的人他的睡眠。对，他说其实这样长期下来你会睡得更不好，更累啊。对，他只是帮助你的枕边人不要一直听到你的打呼声而已。所以医生都觉得说这方面其实他们对于那个效果是很保留的态度。OK。那有一种叫做止鼾牙套。
止鼾牙套它已经算是我们刚刚讲的正式的治疗的方式，它比较不是坊间的东西。那止鼾牙套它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它是针对比如说你是下巴比较内缩往后下颌空间不够的人，它可以戴上牙套之后让你下颌相对比较往前，然后舌根肥厚的部位也可以往前拉，就是减少你舌根往后压迫呼吸道。所以这个对于下巴后缩或是小下巴的人是比较有帮助的。是有帮助的。对，但是它这个帮助也是比较有限，它可能让你下颌往前的幅度大概不会超过1公分，所以比较适合那种轻中度的患者。对。不过这个东西就算你要使用所谓的止鼾牙套，也要透过专业医生，因为每个人的齿模不一样，咬合不一样，所以要透过医生来帮你做这种齿模咬合的鉴定，然后做出你专属的牙套才有用，对不对？对，因为它还有可调式、不可调式，就是样式很多种，这些都要请专业的帮你评估。好 ，OK， 好。其实不管怎么样，各位听众朋友。打呼这件事情，或许您会觉得像习以为常，不用太担心它。但是如果是严重的打呼，造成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症，是会危及健康的。而且刚刚嘉君也告诉我们了，它可能会引发全身高达13种疾病以上所以各位听众朋友，千万不要再轻忽这个问题了。我们必须要透过专业的医师来给我们一个最适合的诊疗好，当然今天因为时间关系，我们的邀请到的是康健杂志的资深记者谢嘉君小姐来到节目中，谢谢你，嘉君。谢谢主持人，谢谢大家。好，各位听众朋友，咱们下回 Mr. Big 广播节目中再见喽，拜拜。